今年日月潭烟花季因为暖冬的影响，所以规日过年的前后花孔干那开了三成左右。不过最近一波冷气团南下，也使得目前日月潭的烟花已经开了六成，预估伫咧二十八年甲将会当全部开花。规日要推展基地乡的观光旅游和地方的农产。基地乡公所结合日月潭地文化推广协会，伫咧将来游乐区举办着烟花树卡、林红茶以及小农市集的活动。溪堤乡游乐区有五千丛的烟花，溪堤乡公所结合日月潭地文化推广协会，在烟花树下来举办红茶品尝会，吸引真多游客来参加。在樱花树下真的觉得好浪漫哦，非常的浪漫，然后非常开心，有好茶，好好的环境，很开心，而且就是很新奇的一个事情。电视好不好看？好看啊，好看哈、哦，对啊，漂亮，漂亮。在别的地方有看过吗？比起来有啊，在天元宫，可是这里的感觉比较漂亮。因为去年的寒天较受热吼，暖冬，所以伊开花时间有比往年较慢一寡。哎，伊唔是未开，伊是较慢开。啊，所以你看，即卖已经开始陆陆续续吼，已经开五成六成。我想伫一个过来即礼拜，应该是属于了上水的时阵啦吼。今年春季的雨水真少，唔那是烟花开了慢。农作物的灌溉也受到影响，主办单位在活动当中安排原住民的救护仪式，祈求天降甘霖。这个动作是一个敬天敬地敬大家的一个仪式，那祈求现场的一个平安跟顺利。我们在借由这个春天的开始我们在这个办这个祈雨祭，那我们运气非常好，早上就来了一场大雨哦，让我们与会的这些人呢，能够除了遇水折发之外呢，也将满满的这个雨水带来福气都带回家里去。这次除了烟花树卡槟榔地活动以外，溪堤乡公所也举办小农的市集，推销溪堤乡的咖啡、红茶、香菇等农特产。我们将我们鱼池乡最有特色的红茶推广给来自我们全球各地的好朋友一起来品尝。那今天呢，在这个樱花树下，顺便呢喝着我们最好喝的红茶，一起来共享盛举吧。受到最近一波冷气团的影响，日月潭烟花已经开了六成，二二八六四天的连假，欢迎游客来赏烟花、啉红茶、买优质的农特产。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